好，这款是又简单又好看，给大家提一下。把长路筋这样绕过这一圈，然后这一根这样套过来，然后把这一根从这里这样塞过去，这样再调整一下，这样把它都调整好，就这样简单。大家好，长丝筋这样绕过来，绕过来以后，然后这样翻一下，把这一根塞过去，塞过去再拉过来，然后再把这一根这样再塞过去，这样子再调整一下，这样子都拉开。非常漂亮，大家好，这边先打一个活结，然后这样两根这样从活结绕过来，绕过来以后这两根这样双起来，然后这样从这个活结里面这样掏过来，掏过来以后把这个花朵这样打开，这样是非常漂亮。我的小情人呀，欢迎你，今后的路有我陪着你，看着你一点点的长大，所有